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承接上一集嘅内容，继续为大家介绍任姐任剑辉女士嘅生平。任剑辉与罗艳卿合演的电影包括有一《花木兰》1951年，任剑辉、石燕子、罗艳卿、刘桂康合演；二《观音兵》1952年，罗艳卿、雨佳、任剑辉、王超武合演；三《艳曲醉郎心》1952年，吴楚凡、白燕、任剑辉、罗艳卿合演；四《风流天子》1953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陈露华、何立合演；五《暴雨梨花》1953年，任剑辉、邓碧云、罗艳卿、陈露华合演；六《卖花赞花香》1953年，何非凡、任剑辉、白雪仙、罗艳卿；七《此子何来问句妻》1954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罗剑郎、郑碧影合演；八《夜祭金娇》1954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邓碧云、司马六郎合演；九《唔做媒人三代好》1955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罗剑郎、郑碧影合演；十《任剑辉舞台奋斗史》1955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苏少棠、邓寄陈合演；十一《正德王海角沉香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、谭善红合演；十二《正德王情醉怡香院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、谭善红合演；十三《平步青云》上集1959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陈锦棠、半日安合演；十四《平步青云》大结局1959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陈锦棠、半日安合演；十五《佛前花送状元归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合演；十六《代代扭文柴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、谭兰卿合演；十七《花灯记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合演；十八《正德王牡丹亭戏凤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合演；十九《西河会妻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靓次伯、陈锦棠合演；二十《琴误挑》上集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凤凰女、陈锦棠合演；二十一《飞梦奇缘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冯宝宝、半日安合演；二十二《孝子闹天宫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合演；二十三《琴误挑》下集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凤凰女、陈锦棠合演；二十四《梨花一枝春带雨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靓次伯合演；二十五《李仙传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半日安、靓次伯合演；二十六《月下奇逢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冯宝宝、半日安合演；二十七《孝感动天》上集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萧芳芳、王爱明合演；二十八《孝感动天》下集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萧芳芳、王爱明合演；二十九《在世奇缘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
陈锦棠、林娇合演。三十，彩玲艳。1961年，任剑辉、罗艳卿、冯宝宝、靓次伯合演。各位关于任者、任剑辉的生平，同埋佢唱过的曲目、拍过的电影同故事，我哋今集就讲到呢度。喺下一集，我哋会继续讲述任者的生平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唔好错过。同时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呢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以作为对我哋嘅支持同鼓励。同时，请记得揿埋订阅旁边个啷啷，咁我哋每次出片 ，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